知识、勇气，还有成长的信念，这些都是被选来制造完美人类的必要成分。但是玛丽马克不小心在调制的配方里多加了一种成分，化学物 UFO。因此，飞碟有一点就这么诞生了。发挥他们特殊的超能力，玛丽马克献出了他们的一生，打击舞曲，还要对付邪恶的坏蛋。今天你有点无聊吗？有一点兴奋吗？有一点难过吗？有一点想睡觉吗？有一点闪闪吗？有一点抓狂吗？飞碟有一点。9分，所有惊惶未定的听众朋友们，大家好，大家午安，欢迎来到今天的飞碟有一点。嗨，你好，我是欧马克。你好，我是玛丽。今天因为太惊惶未定了，所以内人卡提亚老师他不愿意自己一个人待在家，他害怕。他现在也在电台的录音间，他宁愿要搭今天早上大都会大楼出问题的电梯，他还是要来。我也是很觉得这个决定非常的奇妙，就是想要在喜欢的人旁边觉得心安。哦，要死一起死的双鱼座的执念。No. No. No.No.
早呢，将近八点钟的时候，这个大地震也是台湾经过921以来25年来规模最大的一个地震。那当然呢，有经历过921的大家就会知道，未来可能还会有余震。气象署呢有示警说，未来三天恐怕会有规模7的余震，有点怕怕。好啦，那今天这个地震呢已经发生了，所以如果未来会有余震的话，以及未来我们要怎么样因应地震呢？毕竟我们处在一个地震带上面，所以呢地震要往哪里躲，有很多以前的观念，然后这个观念呢也不断的一直在更新。我们今天呢就跟大家更新现在最新的讯息，就是地震应该要躲在哪里，以及呢等一下跟你分享一下，在地震发生的时候，如果你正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你该怎么样及时的去做准备。首先呢，地震该往哪里躲，现在呢最直接的方式是请先趴下，然后找掩护，然后稳住，这是123的三步骤。先趴下，先掩护，再来稳住。这个趴下、掩护、稳住呢，是要保护自己的头颈部的安全，减少就是被东西砸中啊、受伤的可能性。接下来呢，还要跟大家分享一些如果你在做些其他事情的时候该怎么办。还有有些人会想说啊，我可能要靠近食物一点会比较好。可是因为大部分你家的冰箱，我们家里的冰箱都只有简单的脚架。冰箱的确看起来比较重，可是它不是一个不会倒的东西。如果像今天这种很晃很晃的，也许有可能不稳的话，它还是会滑行会倒。所以你在冰箱旁边反而是一个有点危险的地方，因为有可能你反而会被它压到。所以请你就先记住趴下、掩护跟保护，趴下、掩护跟稳住这三件事情。接下来要分享一下，那我相信有很多人可能，早上的时候或者像921那个时候，在凌晨的时候，你还在睡觉，该怎么办呢？地震发生时正在床上睡觉，该怎么办？很多时候大家是不是第一时间是我要跑？但其实地震造成民众受伤的主因呢，就是因为你想要移动你被家中的物品、家具砸伤，或是今天还算白天好，若在晚上，你可能视线不良，在奔跑过程中你也会跌伤。所以睡梦中惊醒时，你的反应比较慢，视线也不好，建议转身采取跪姿。你手边一定会有枕头、棉被嘛，用它来保护你的头部跟颈部。哦，最脆弱的地方要先保好。所以也是刚刚说的这个重点啊，趴下、掩护、稳住。就算你躺在床上，马上翻身趴下成跪姿，就缩成一个小小，你可以想你就是那个极限运动体能王，他们在要抢那颗球的时候，你拿到球以后你要用什么样的姿势，你就用那样的姿势去保护好你的头颈。只是现在保护的不是那颗球，是保护你的头。要把就是身体就是会受力的面积缩小这样。那如果像今天卡蒂亚老师就是要洗澡，他正要去洗澡，还在滑手机拖延的时候就地震了，他就说还好我还没去洗澡。真的很害怕哎。然后后来要去洗澡的时候呢，他又在那边很生气说，你不要弄我，我要快，我要快。你说他想要赶快洗好出来是不是？对对对对，因为怕，因为如果就是光溜溜的地震该怎么办呢？但是因为预测的空间比较小，加上洗澡对你会很紧张，想说我没有穿衣服，所以你移动，如果你的镜子碎了，你的灯掉了，你容易是被割伤的。所以地震在摇晃时，你不要急着离开浴室，规则是一样的，你要尽量压低你的身躯。你手边如果有洗衣篮、有脸盆，然后有柔软那些衣物的话，一样是拿来保护你的头颈，然后再移动到更安全的地点。重点我觉得还是要看你地上有没有一些碎片，尤其你的瓶瓶罐罐很多的话，那都很危险。今天呢，卡地亚的浴室就有东西就爆开了，然后就碎成片片了。好，那如果在你在煮饭的时候该怎么办呢？煮饭的时候，如果你在用瓦斯炉，当然就是要马上关火嘛，然后就地避难。那如果你是离瓦斯炉有一定的距离，你应该还是躲在附近的桌子下避难。你不要想说贸然的冲去关闭炉火，因为你没有做好一些准备，你贸然的冲都是容易让你自己受伤的。那当然，如果你正在热汤，正在煮一些东西的话，要远离那些热汤跟可能掉落的碗盘。接下来呢，就是可怕的事情了，因为今天呢，
说现在台北市的伤者，其中受伤的那一名，就在 B 公司啊。哦，是啊，我有听说是有骨折吗？对对对对对对对，正在搭电梯的时候该怎么办？因为你可能在搭电梯的时候，它会剧烈摇晃。那个时候，你如果感觉到有点不对劲，你要马上压低你的身体重心蹲下。一样，我们都是害怕你会跌倒受伤，接着按下所有楼层的按钮。要记住，是在电梯停靠楼层时走出电梯。但如果你如果困在里面的话，你就是利用紧急呼叫来求救，等人来，等专业人士来救援，不要自己要开门，自己要爬或什么的。刚刚呢，在楼下的时候就遇到了 Rosita 姐姐，然后 Rosita 姐姐就很惊恐 ，baby， 好吗？然后就大致讲了一下这个刚刚可怕，就是这栋大楼发生的可怕的事情。刚我们在搭的时候，也是扫地阿姨就是进来嘛，然后她进来，她其实也没有认识人在里面，可是好像宣布消息，救出来了，救出来了，救出来了，刚刚好像有人困住，现在都救出来了啦，童丁丁就这样跟他微笑点头说：“我知道了，知道了。”然后上来的时候呢，就遇到同文主播，同文主播就用播报新闻的口吻再跟我说了一次啊，更加的细节跟详细。啊，这个电梯真的蛮恐怖，而且这一次的晃很左右摇啊，很。东西都位移了，而且我觉得最可怕是这一次的余震，我觉得都很大啊，就是它不是已经让你有感而已，它是可能又再来晃一次，你没有弄好，但是你还没有把东西扶回去的话，它就会下来了。那我相信呢，其实有很多人七点多八点的时候可能正在路上要上班，所以等一下我们工商服务广告一下回来，然后也讲一下，如果遇到地震的时候，你正在路上或在外面的时候，你该怎么办呢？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回来。I want to rock with you. I want to rock with you.
Jane and Jackson 的 Rock with You 2:27，飞碟有一点，我是欧马克，我是玛丽。今天呢有个大地震，那我们刚刚有说到，可能现在有些人在上班，可是也无心上班，就在想着，我家呢，我的家会变成什么样子？我还有很多东西没整理好，我只想回家。加上呢，有些如果你们家是有收藏东西的，不管你收藏可能是公仔啊，或者是瓷器。哇，你知道吗？就是之前你来拍我家的时候，不是有一匹马我一见钟情吗？然后那个马很大尊，那个碎掉了吗？碎了。哇，就那一只马他自己今天位移到地上，啪。对啊，因为那个今天这个晃真的是。就是好像有点它那个左右的幅度太大了，然后让平常觉得很重的东西它其实就是都移动了，它就会掉下来，因为你的马放在窗台附近嘛，对不对？对，可是因为马真的很沉。对啊。好，然后还有什么你的收藏如果是酒的话，哇哦，哇，那真的是很可怕。如果有在第一时间可能去，譬如说什么便利商店啊，或是大卖场的话，应该也会看到那个货架乒乒乓乓倒的蛮多的这样子。所以如果地震发生的时候，你在外面，你在人多的外面，像是电影院、像是剧场、体育馆、大巨蛋、小巨蛋，怎么办？因为这种地方人都会很多，最怕就是我们想要往外冲、人踩人，对，彼此踩踏。所以还是请大家这时候发生，你不要慌张的跑出去，应该就是要听广播，或是会有人员引导你说最近的门是哪边去避难。一样重点还是回归到我们的头部跟颈部，用你的双手，用你的随身物品保护它，然后注意你的周遭上面是不是有可能会有东西掉下来呢。那如果看电影的时候，还是建议你可以俯身进入前后排座椅中间的走道，那空间不足，你不能在那边弯腰，不能抱头的话，你还是尽量要俯身比椅背低的地方。那如果你是在我们走道旁边发生地震的话，你可以寻找一些看起来比较坚固的墙柱，也是蹲在旁边暂时避难。重点就是趴下，趴下，掩护，稳住，然后保护自己的头，然后不要乱跑，不要跑来跑去啊。再来呢，如果你在逛百货公司、大卖场、便利商店，要怎么办呢？一样，就是因为它架上的东西非常的多，所以呼吁民众要远离商品区。你不要在那边还好心说“我帮你扶好”，那个不关你的事，你不要顾了。如果你手边有购物篮，或是一样，你有随身物品的包包，也许是软包包，也是保护好你的头颈，也是往坚固的墙面跟柱子去避难。避开那些层架吧。然后如果你在公司上班的话，那简单的话呢，就先去办公桌下，然后注意你的附近有没有一些大资料柜啊，有没有门窗玻璃是打开的，然后有可能会破的。然后呢，因为办公室很多是在高楼层，像我们飞碟呢在25楼，所以晃动的程度会更加剧烈。要小心的是什么呢？小心的就是检查一下我们的影印机吧，我们的电脑吧，然后还有什么碎纸机等等，就是反正这些会滑来滑去的机器有没有好好的固定住，以防地震的时候它会移位或跑来跑去，然后撞到人或砸到人。然后办公桌下，哇，这个对我们来说可能有点难。办公桌下不宜堆积杂物，然后要让人可以躲藏。那如果呢？我相信很多人也是在开车的。有人说呢，我看到卡玛群组里面有说，他坐在计程车上，感觉整条路好像碰碰车。哇！请问地震的时候，我正在开车，我又行经了隧道，还有地下道，我该怎么办？因为隧道啊、地下道、天井跟墙壁是有可能会坍塌的，所以如果说你的视线你已经可以看到前方的出口了，那你要记得是放慢速度，不是踩紧油门哦，放慢速度驶出。如果你无法驶离的话，你可以靠路边的空旷处停车，但重点你的车子记得要开启警示灯号，然后呢步行到紧急出口去进行避难。那必须注意的是，你下车避难的时候不要把你的车子给上锁。如果有办法的话，当然是比较紧急啦。如果有办法的话，车内可以留下你的联络资料。如果后续就是你出去避难了，然后一切没事了，他们还可以找到你，通知你来移动你的车辆。那开车如果在高速公路的话呢，一样就是先减缓车速，视情况呢靠右侧的路边或是空旷处停车。停车呢，你就避开有建筑的旁边，避开山区树下高架桥这个很高风险的地带。
之后在、啊、这个时候广播就有用啦、嗯、哼，收听广播确认前方的道路可不可以通行。那 你不要觉得说那个山那怎么可能地震你那山就这样，哎，龟山岛的龟头都不见了、欸、嗯，这个有时候不要太铁齿这样子、嗯、那如果呢你开车是行经桥梁或高架道路的话呢，因为桥梁高架桥可能因为强震导致结构受损，大家有看到中和那个环状线吗、啊、也是蛮可怕的、嗯、所以呢你应该减速经过桥梁，你不要逗留在墙面上面桥面上面。如果你正在行驶高架道路的话，你没有办法下匝道的话，也是缓慢减速到右侧的路旁，或是一样去空旷处停车。但是提醒大家，你停车的时候重点一定要开启你的警示灯号，以免发生事故。那很多人呢今天在上班的时候后就搭乘的是公车、捷运、火车嘛，所以都有一个很特别、很难忘的体验啊、有些人如果在环状线的话呢，就是会走那个，你平常根本没有机会走那个东西，很像以前那什么刘邦要带他的难民，就是迁到新野还是什么的那种感觉，每个人都下车，然后在大太阳下走在那个桥梁上。之前好像什么文湖线那时候通车。有一阵子会宕机的时候，好像 也是这样，对，也会这样，就要走到下一站这样子。好，所以呢，如果是大众运输工具在地震的时候呢，因为有可能剧烈摇晃，那当然大众运输工具就要先紧急的停车，他们会先放慢速度。重点呢，就是你要稳住啊，不要跌倒，然后不要推挤，都会有人来指导你、指引你，告诉你说啊、要走哪边这样子。所以呢，你就利用随身的背包保护头颈，然后听大家的这个工作人员的指示去避难。最后呢，是如果你在户外的时候怎么办？其实相比就是在户外，就是相对比较安全。但恭喜你！但是一样，如果你有随身物品可以保护你的头颈部的话，也是可以先准备好，然后你慢慢的等地震结束，不要在地震的时候跑到室内去。嗯 嗯，也要远离建筑物、树下、高架桥下比较危险的区域。当然，你要随时抬头看看附近有没有一些招牌、大楼，可能瓷砖，今天有很多地方瓷砖都掉下来了，你要注意那些会不会掉落，以免受伤。因为这个地震今天很大，所以马上呢，然后大家现在也都有手机，所以就收到了一大堆各地传来的影像。嗯，那当然有人一样，每次都会有好事分子要就是做一些什么假的啊什么，真的很坏哎、欸！就明明那个桥根本没怎样，他就是要用一些什么移动的那种什么特效，嗯你看桥摇成这个样子、啊，然后就要造成大家恐慌，然后。另外还有什么要说？还要说什么什么新北市放假放假了等等，这些就是放假消息的那些坏分子都好，不要口出恶言啦。嗯，好，但我们也可以看到很多像是有人行经了某些工地，然后是盖高楼的工地、嗯，他们因为都还没有盖好，所以有很多的阴架啊什么，平常可能也是有做一些安全措施，可是这个地震真的是。他们没有想到会有这么大的地震发生，嗯、所以你就看到那个阴架砰，然后掉下来、嗯，那个真的很恐怖。嗯、但我看到那个影像呢，是因为他在算是还有一段距离吧、嗯，然后他在车子里面拍那个，嗯、在等红绿灯的时候，嗯，那旁边就一直说啊，那个在掉了啊，好可怕。然后旁边说哦，有没有人受伤啊？然后、嗯、但是我担心的是。你们等一下开车还要经过那边吗？你们应该马上右转绕道了吧？对，你们应该赶快右转，赶快想办法离开那边吧，就不要还有抱着侥幸说，没关系，我已经快到，快到，我再开过去就好了。嗯。今天在路上的车呢，也比平常还要多。一来呢，是因为地震的原因；二来是真的就是在连假前，因为这是今年难得的连假了，已经快要没有了，倒数第二个了。所以很多人也是连假前赶着要去，有人已经先请假啦，有人要怎么回南部啊，有人要出国啊，等等的。路上的车非常的多。然后今天一整天呢，我在家里面也听到了。救护车此起彼落的声音，嗯，这边也要跟所有的救护人员说声辛苦了，希望大家呢都可以好好的照顾好自己啊。
那今天呢，这飞碟有一点会用半个小时的时间来讲讲说，哦，地震的时候要躲到哪里，或地震的时候在哪里该怎么办？是因为有了一个这么大的地震，这个就是比所有的演习都会更吓人嘛。嗯，因为台湾人就是我们就是很侥幸的一群人，嗯，就是演习啊，然后国家一直警报，你不要吵我啊。今天突然来了一个很大的地震，大家要开始吵说。为什么这次警报没有通知啊？啊，奇怪啊！因为台湾人就是真的很奇怪啊，就是放假的时候要补假，说为什么星期六要补假？补假很烦，然后好都不补假，为什么都没有连假？真的就是刁，这台湾真的很刁。但今天我站在阳台的时候，也听到附近的小学学校也是可以听到那个广播一直在提醒所有学生，嗯，就是真的是很严肃，说现在请可能移动到哪边去，然后请注意周遭环境，这样。好了，所以大家好好的小心安全。那会这样讲呢，就是因为有了大地震之后啊，很有可能之后还会有一些大大小小的余震，所以不要掉以轻心。然后希望今天就是，如果你有听到的话呢，你也知道，如果在哪一个地方，在什么样的场合啊，你正在做什么事情，你应该要怎么做。最简单的三个要点都是先趴下，保护你的头颈，然后稳住啊，不要到处乱跑，不要人踩人，不要。因为躁动的心而害自己受伤了。 It's not unusual to be mad with anyone. It's not unusual to be sad with anyone. But if I ever find that you've changed at any time, It's not unusual to find that I watched him sleeping, my body pressed to him. And then he started speaking, the name I heard him speak was Kim. Yes, I know that this was years ago, but when moonlight fills my room, I know.You are here still. I still.You sleeping once more, the nightmare came. I heard you cry out something, a word that sounded like a name, and it hurts me more than I can bear, knowing part of you I'll never share.Time will come.
好适合当一个节目的结束哦！就为什么一定就想要拍手、啊？怎么会这样子啊？欸、我无法压抑我想鼓掌的心哎、欸！对呀、啊，刚刚听到这首歌曲呢 ，I Still Believe 也是来自于音乐剧《西贡小姐》的原声带当中，与《悲惨世界》《猫》《歌剧魅影》齐名的百老汇四大名剧之一《西贡小姐》，5月31号起啊，将在高雄的卫武营、台中歌剧院、台南文化中心、台北国家戏剧院全台巡演，相关的演出讯息呢，可以查询宽宏售票。西贡小姐要来台湾啦！Baby, don't you treat me this away, 'cause I'll be back on my feet someday. Don't care if you do, 'cause it's understood. You ain't got no money, you just ain't no good. Well, I guess if you say so, I'll have to pack my things and go. That's right, hit the road, Jack. And don't you come back no more, no more, no more, no more. Hit the road, Jack. And don't you come back no more. What you say? Don't you come back no more. You can't mean that. Don't you come back. Oh, now, baby, please. Don't you come back no more. What you trying to do to me? 1:47，欢迎打电话进来0223639955。惊魂未定之后，跟我们聊聊天吧。就是聊天呢，会让你比较放松一点，比较舒服一点。我是说真的，嗯，因为在地震完之后，我什么事都做不了。我就只能一直滑手机、哦、我觉得那是我在消除我的焦虑的方式，所以你没有先打电话给家人，就是、哦、当然就是这些都做完之后就要做其他的事情、啊、对，然后那个保护好我的期货之后，嗯，难怪我今天情不自禁在后来做两次按摩椅。哦，对啊，就是那一些焦虑我觉得是我们意识不到的、嗯、可是我们会借由一些方式，其实那就在抒发我们的焦虑啦。嗯，啊，整个早上就废掉了。我们今天就为您服务。0223639955，0223639955，欢迎打电话进来跟我们聊聊天哦。
什么？嗨，马克、玛丽、卡蒂亚，好，我是东哥。东哥你好。东哥好。嗨，就是礼拜天的时候雨不是下很大嘛？嘿、hey. ，对。然后就是傍晚的时候，就是趁雨比较小的时候，就是到附近的那个嘉海城隍庙去拜拜。嗯，对。然后就是里面拜完一轮要出来到外面天公炉插香的时候，因为它没有棚子，所以就是雨突然变很大，就变成说要撑着伞去插香。嗯，然后。我撑完伞回来，想说他还是有一小块有可以遮雨的地方回来，然后就看到旁边有一个女生，就是他就看着外面的大雨，然后好像不知道怎么办，我就问他说：“哎、欸，那要帮你撑伞哦？”对，然后他就说好，那我就帮他撑过去，然后就可是答应了之后走出去才发现，其实雨真的超大，就是我这样撑，其实我们都会稍微淋湿一点。嗯，对，那我就。护送他到天公炉旁边，然后就等他插香，就偷看一下他，就是他手上都是刺青。嗯嗯，对。然后后来他上完香，然后就是有拿那个红线过完香火之后，嗯，然后我就要问他接下来要怎么办，他就主动说他车在旁边。嗯，我想说，嗯，附近红线啊，车在旁边，就一看是一台隔热纸贴的很黑的 BMW。嗯嗯。就是看起来就很像是八家酒会开的那种，嗯嗯，对，然后就送他过去，嗯，然后就是回来我就想，嗯，可是我就想说，哦，幸好车上没有人拿球棍下来打我之类，就是那看起来就是就很就是感觉就是他坐副驾哦，还是他是驾驶？他从我送他到副驾那边，然后他我就没有看他有没有上车，因为我就转头回来，哈，就是他应该是副驾。嗯，这不是就是红线，这不是姻缘吗？但是就很奇怪，就很诡异啊。那你送到那边，你直接转头就走，你也不等人家上车哦。对啊，因为他还有一小段距离，就是他有一个坎，然后那边积水其实也过不去。东哥怎么这样啊？送人要送到家啊，送佛要送上天啊。我看到那台车，我就觉得感觉就不对了、欸。你是很怕被打，然后又想要赶快走。我觉得东哥，你是一个看不到车子里面、欸、哦。你是一个有健身的人，你从两只手拿不起20公斤的东西，现在已经可以拿起很重的东西的人了、欸。对啊，但是你知道习武之人还是不能随便跟别人比。你练身体没有练到你的心啊，东哥。对啊，反正就是想分享一下这一段。不晓得他这台车的几率大不大？因为那说不定是他红线啊！你看他那边是要拜红线的吗？对啊，姻缘线，所以就算他会不会觉得说、嗯、我拜这个，然后就出现一个帮我撑伞，可能就是他了吧？我后来就没想那么多，因为我真的觉得很奇怪。你在红线的现场竟然还反而什么都没想。这个就是你眼睁睁的看着好，也不要说什么好姻缘或是干嘛，就太多，就是一个认识朋友的机会，你就直接把它捏熄嘞。我对啊，但是我本来有想说，欸、如果他他可能没带伞之类，但是他说他车在旁边，嗯，就觉得应该是有人带他来。哦，对，好，就分享这个而已。那如果那这个人如果跟你交朋友，你是会很想跟他交朋友的吗？这个 OK 就是有缘啊，因为就是怎么会有人在这种雨天没有带伞来？嗯，对啊。但是后来觉得可能怎么讲，就是我看到那车感觉不对，还是觉得那什么叫做、嗯、什么叫隔热纸贴的很黑的 BMW 就是8+9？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刻板印象，刻板印象哦。那一般的 BMW 不要贴那么黑就比较没事，是不是？嗯，就嗯，还是我开 BMW 我错了吗？有一些车款就觉得车款看起来比较凶。一般来说不会贴很黑啦，就是贴的很黑，就是不想让人家看到里面嘛。对啊，对啊，那正常的车子不会这样子。哦是哦。Kiki 如果有车，他一定贴很黑。有些人就喜欢贴很黑啦。但贴很黑真的是开车给自己困扰哎、欸哦，后照镜好难看哦。哦，好吧，谢谢东哥的分享。
好好 ，OK， 拜拜，三位拜拜，拜拜。我是觉得很可惜啊，太怕了，太怕了。因为你脑子联想到那边，你再也回不来了。你满心都想说，太靠近会不会出事？太靠近会不会出事？多看一眼会不会出事？是不是眼神交汇就要说你看什么看什么看什么？不是，不是会突然下来说，谢谢你刚刚照顾我小妹，这边是100万现金，也是有可能这样吧？多了一百，谁没事在车上一直放现金要送人？你如果觉得那个他们里面是做这些勾当，他里面说不定就是满是毒品，或者这边是5公斤骨科检，好夸张！便衣，我是便衣，我是便衣，有很多可能性嘛，都过了，都过了，好吧。待会下一个小时2点钟过后是你的告解室的时间，我们下个小时再继续回来一起，飞碟有一点接听你的电话哦。